这个味道就是，就是味道没治了。朋友们看，崭新崭新的蒙古包啊！今天是特别吉祥的日子，老丈人给了我这个新蒙古包，我跟两个弟弟搭这个蒙古包。今天，弟弟你看这木头，还有这个牛皮，这是正经的传统蒙古包呢。 哥，这蒙五包好是好，你老丈人以后是不是不管你了？弟弟，你说的不对，老丈人对我可好了。哦。快打包吧。哥，这一片草场都分给你了。弟弟，你别瞎说，没分家。哦，嗯、啊。 接绳子、嗯，弟弟下来吧。好嘞。盖上蒙古包的天窗，呃，这个新蒙古包就搭完了。先搬家具，一会儿炖肉。嗯。<来>哎。快完事儿了。嗯、你们慢慢办啊。嗯。我做饭。今天搭新蒙古包比较忙，所以今天我们吃这个风干牛排。 这个风干牛排，大粒盐、细粒盐都不用放，因为风干的时候已经撒盐了，所以现在就是盖上锅盖就行了。等它两个小时，我们搬东西呢。搁这个放哪儿？就放那儿。哎、好<嘞>这个得中间放啊。嗯。对、哎哎。呃，牛排熟了，别收拾了，快来，先吃饭。 弟弟，看着风干牛排，没治了。嗯，哥，谁上来了，那个挺好。嗯、快拿上桌，弟弟。嗯。干活都饿了吧？来吧，先吃。来吧，坐下，弟弟。嗯。 这味道可大拇指，那不挺好吗？来百色。嗯，嗯，感觉上来了那个，那不挺好。嗯、风干牛排有风干牛牛排的独特味道，这个味道就是，就是味道没质了。 嗯，牛排就这样风干了以后，水分少了，哎，就这样，切的时候冒油，就是香。我爱吃辣酱，哎，沾点儿，再沾点韭菜花。弟弟、嗯，嗯，牛排、韭菜花、辣椒酱才绝配呢，快，嗯，蘸着吃。 两个弟弟帮我带了蒙古包，然后特别爱吃我煮的这个风干牛排，这不挺好吗？